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今年三月出席美国前国务卿庞佩奥访台晚宴，看得出半导体教父地位依然举足轻重。而最近他也在美国智库布鲁金斯学会上再度谈起全球半导体发展趋势。And that factory had a cost that's about 50% more than Taiwan costs.纵横业界60多年，张忠谋一语道破美国发展半导体劣势，不但缺人才，而且成本高昂，暗示美国想在本土制造晶片绝对是徒劳作为。而话锋一转，他也提到自家集团去年宣布要在亚利桑那州新建5纳米厂房。We did it at the urging of the U.S.Government. 美国半导体制造的成本远远大于亚洲，这个是不争的事实，需要再增加它的补贴以外，上游的供应链都要一起照顾。尽管美国砸下520亿推动法案，想巩固本土半导体产业，但是短期内还是得靠台积电生产晶片。但日媒也提出警告，认为各国政府积极向台积电招手，依赖单一厂商，届时台湾地缘政治风险反倒成为全球半导体产业隐忧。To increase onshore manufacturing of semiconductors is a wasteful and expensive exercise.In futility, if there's no war. 资料中心所需要的高效运算，目前台积电一直都还是直牛耳的一个地位。张忠谋再度开金口，点出半导体产业现况，台积电领先全球的优势，各国在短期内恐怕难以超越。欢迎收看郭思文、陈品珍综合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打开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